咱的红火堂啊，所带来咱的价值，有名观众秀。头前嘛是为着咱台湾南河堂啊所带来咱只秀宝啊，吼秀宝。再来是咱苏天江，来咱苏家庭。是咱的奖卡，好，咱的奖卡，这里来上去回去啊，这里来发红，掌声哦！好，咱的观众数跟流行的咱新增的总安，好，咱的对总安菩萨加持，有名观众数，一起来新奖品，一起来新奖品。现在咱来安排啊，头前面老音乐同志，以及咱的好朋友来坐台啊，好来，一起来，一起来，好来，各种开花，一起来，那很多的来参加，好来参加各种啊，收场的票了。是咱尊敬咱的父，啊，咱的好将军就是咱尊敬咱的父。这嘛是咱许个观众数啊，所对咱的价值哦。来观察咱的观众数，就是加金将军，以及咱孙将军。咱金将军啊，就是红龙啊；孙将军就是手拿标枪，迄就是孙将军一千年。所以来，今天啊，三位，
就是原来就是孙中山就是廖仲恺，原来就是廖仲恺。咱孙中山啊，我们阿公一个是姓梁，我叫一个姓梁，我啊姓梁好嘛。我现在做主持人，感谢咱答案好好的。感谢啊，咱感谢咱答案好好的，咱有位观众秀，感谢啊，谢谢。